我们现在上了一个东西叫做电解质，这个内容除了中间有一个摩尔浓度是需要算的之外，其他的什么常见的酸、常见的碱、常见的盐，基本上都是用背的，你就好好的认真的努力背就对了。背好。第一个叫电解质，我们说东西可以导电的叫做导体，比如说金属啊，金银铜铁。那有一些不会导电就叫做非导体，木头、玻璃不导电叫做非导体。好，这样子这是以前的分法，那细节我们也不提，反正就是等导电要导体，不导电要非导体。那糖是不会导电的，盐巴也不会导电。好，这样子也没问题，反正就是不导电嘛。可是有个怪怪的事情，糖水还是不导电，这很正常嘛。糖不导电嘛，把它拉到水里面拉拉，它还是不导电嘛。原来不导电，以后还是不导电，这样很正常啊。可是盐水就不是啦，你是盐巴的时候不导电，拉成盐水的时候就变成会导电，很怪啊！你为什么原来不导电，后来会变成会导电？这种东西太怪了，怪怪的东西，那就要想办法看为什么会这样，就是我们要学的重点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怎么会这样呢？所以这种固体不导电，但是水溶液可以导电的化合物呢，我们就叫做电解质。电解质啊，固体不会导电，但是水溶液会导电的。所以什么叫电解质？啊，这个是我们未来要做的实验啊。这里呢就放一个盐巴，弄一弄，灯泡不会亮，表示不导电。把它泡成盐水，灯泡会亮了。就表示会导电，这是我们未来要做的实验，未来要做的实验。好，所以凡是能够溶于水、能够导电的化合物，就叫做电解质。国中比较简单粗略的讲，就包含了酸、碱、盐。啊，酸、碱、盐是电解质。电解质指的就是水溶液溶于水可以导电的化合物，叫做电解质。三字经记忆法，三字经，化合物溶于水，水溶液可导电。化合物溶于水，水溶液可导电。什么叫做电解质？化合物溶于水，水溶液可导电。这样的东西叫做，这样的东西叫做电解质。好，第一个，如果你不是化合物，如果你不是化合物就不用讲，不是化合物就不用讲。金银铜铁可以导电，可它是元素，它不是化合物就不用讲了，不会是电解质。第二个，不溶于水的也不用讲了。当然在真实的化学上，没有什么是完全不溶啊，只溶了多跟溶了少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们就国中程度不溶。好，氯化银的不溶现在已经不太教了，可是碘化铅不溶，这个我们教过，还有以前教过什么碱土族的碳酸盐跟硫酸盐，沉淀不溶于水，不会溶于水的就不用讲。重点是我会溶于水，但是水溶液不导电的。这两个请背下来，我们的实验要做的事情，我们考试会考的内容，蔗糖跟酒精会溶于水，但是水溶液不导电，它不是电解质，这个东西要背，要背。酒精的学名叫乙醇，所有的醇类都一样，溶于水但是不导电，非电解质，什么甲醇、乙醇、丙醇、丁醇都一样，但是我们主要讲的就是这个乙醇酒精。所以请你背下来，蔗糖跟酒精，蔗糖跟酒精会溶于水，但是水溶液不导电，水溶液不导电，非电解质。所以啥叫做电解质？化合物溶于水，水溶液可导电，溶于水会导电的化合物叫做电解质。国中教包括酸、碱、盐。好，电解质，电解质有的是不仅水溶液会导电，啊，但液态也会导电。比如说盐巴、氯化钠，它固体的时候不导电，但是液体的时候会导电。
水溶液的时候会导电，水溶液是会导电，但是并不是都这样。比如说像硫酸，硫酸水溶液会导电，但是纯硫酸、液态纯硫酸它是不导电的。你就不要管为什么，这以后什么离子化合物啊、分子化合物，这是高中以后才学的。所以液态导不导电完全不重要，重要是什么？水溶液有没有导电啊？所以液体会不导电，不管它，我们也不理它，我也不管它，反正就是看你水溶液导不导电。你是电解质，就是你的水溶液会导电，还会叫做电解质 ，OK 吗 ？OK， 那就是我们后面要学的重点。你为什么原来固体的时候不会导电，拉来到水里就会导电？那这个是我们要学的重点。为什么水溶液会导电？这是你要学会的事情。根据电解质的定义，请判断下列叙述何者正确。根据电解质的定义，化合物溶于水，水溶液可导电。啊，溶于水会导电化合物叫做电解质。请问谁是对的？谁是对的 ？Number 二七，二七啊，讲话，你选猪，你说，答案叫做 A 选项，铁是元素，不是化合物，就不会是电解质。B 选项，固体本来就不会导电。电解质的固体本来就不会导电，所以不是这样看的。重点是它的水溶液会不会导电 ？OK。来，小康小先生呢，找了五个玩意，巴拉巴拉巴拉，做了实验，灯泡会不会亮？会亮表示会导电，不会亮表示不会导电。发现那个糖水不会亮，然后还有甲乙丙丁。请问你关于实验结果谁是对的？关于实验结果谁是对的？关于实验结果谁是对的？停车站借问，关于实验结果谁是对的呢 ？Number 十五号，起立，十五号，谁是对的？你也选出，很好，答案就是 A 选项错。灯泡会亮，表示水溶液导电叫电解质，不亮是非电解质，代表不溶于水。酒精就会溶于水，但是它非电。我让你背的，酒精溶于水，但是非电解质。也因为酒精是非电解质，所以甲不会亮，其他的乙、丙、丁都会亮。乙就是酸，丙就是碱。丁就是盐，丁就是盐，酸碱盐电解质，所以最后出答案是对的，这个都是电解质。OK， 有人有问题吧？没，很好。